呼噜声音特别大，怎么治疗？如闻医生特邀专家赵玉祥，陕西省人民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主任医师。对于打呼噜的治疗，我们一旦明确病因以后，比方说阻塞性的问题，如果是鼻腔问题、鼻息肉鼻尖肥大、鼻中隔偏曲，以及软腭过长、舌根肥厚等等，这些病人都伴有肥胖。首先我们要求患者做一个减肥，使得这个现在的咽腔进一步松弛。第二个呢，针对这些解剖异常，我们通常会建议患者做鼻腔手术，或者是额叶成型手术，甚至做舌根缩容手术等等，使得这个呼吸的气道扩大，来缓解这个打呼噜甚至是缺氧这个问题。打呼噜是我们生活中常见的一个问题。打呼噜的原因从表面看是打呼噜，实际打呼噜是一个现象，但它更深层的原因是患者的气道狭窄导致的一个吸气过程气流过快，引起咽喉鼻腔的一个软组织振动而发出的声音。针对这个问题呢，我们有这个中枢性原因，也有周围性原因。中枢性原因呢，主要是睡眠中枢出现问题，导致一个睡眠的问题。周围性原因呢，主要是气道阻塞引起刚才我讲的这个原因。针对这个问题，我们要到医院来检查，它是由鼻腔狭窄或者咽腔或者舌根等等。通常这一类患者呢，伴有肥胖就是体重过重，或者是扁桃体过大，伴有鼻息肉软腭过长等等。这类患者呢，都要来医院做进一步检查。首先要确认就是这个打呼噜同时伴有缺氧的问题。作为患者来说，他多关心的是打呼噜的声音；作为医生来说，更深入的是想了解伴随着打呼噜的缺氧以及缺氧引发的一系列的症状和疾病，这个才是我们更重关心的问题。